美国总统川目前人伫咧南韩，限制南韩总统李在明举行高峰会。南韩希望利用这个机会呢，当面解决着关税问题。不过外界认为讲安尼生有较拼挂。若川讲这个有机会含这个北韩领导人金正恩见着面。不过自告呢，北韩是搁在试射飞弹。若讲到这个来到南韩，还佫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川习会。访问着讲，敢是这习近平会来问起着台湾的议题咧？川表示讲，这不确定，也无啥好讲的。台湾就是台湾。YMCA 的音乐响起，这是美国总统川普伫竞选时期的招牌歌。南韩除了以 YMCA 欢迎川普，阁由外交部长赵显来迎接川普来亚洲的最后一站，飞到 APEC 峰会的举办地点庆州，甲南韩总统李在明面对面会谈。李在明当场授予川普复制的金冠，甲南韩最高荣誉莫建辉大勋章，代表川普是朝鲜半岛的和平缔造者。川普甲李在明的会谈，除了贸易投资甲朝鲜半岛的和平问题，李在明更较希望会当直接甲川普达成关税谈判协议。虽然南韩总统府内部认为完成谈判的可能性真低，尤其是川普坚持南韩爱投资美国3500亿美金，阁爱成付。不过南韩感觉无符合国家利益，双方煞敲袂罢。On this trip alone, I've signed groundbreaking agreements with Malaysia, Cambodia, Japan. Our deal with the Republic of Korea will be finalized very soon. 보호무역주의와 자국 우선주의가 고개를 들며 당장의 생존이 시급한 시대, 협력과 상생, 포용적 성장이란 말이 공허하게 들릴지도 모르겠습니다. 그렇지만 이러한 위기 상황일수록 역설적으로 연대의 플랫폼인 APEC의 역할이 더욱李在明希望借由俄罗川普是朝鲜半岛的和平使者，和两国的关税谈判一旦和川普让步。安尼川普伫访问南韩进程，就对北韩领导人金在恩发出希望见面的邀请。而到川普回应媒体，双方因为行程对袂到，即届无法度见面。不过，就伫川普还未踏上南韩土地时阵，北韩就伫西部海峡试射南对地战略巡航导弹，佮按照规定伫飞弹飞差不多2点钟10分钟后，甲飞票拍落来。无法度会面，川普讲伊甲即个重点放伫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的会谈。毋过，互人问到是毋是会甲习近平讲到台湾议题，川普讲无确定是毋是会讲到即个议题。I don't know that we'll even speak about Taiwan. I'm not sure. I mean, he may want to ask about it. There's not that much to ask about it. You know, Taiwan is Taiwan. 若是 APEC 峰会地点周围，庆州是启动历史上上戒严的维安措施，已经威胁铁线网啊甲路障，甲附近的道路围几落严，而且逐工出动19000的警力，军方嘛投入3900的兵力，共同执行警戒任务。另外，会场附近原来有反川普的民众，提无欢迎川普、无爱国王的标语伫抗议。公司新闻新闻部编译。